什么天空能挂满星星，有天也有光，轰隆隆雷声响个不停，空气中的氧气却刚好占据了五分之一，白天的花草树木却偏偏不需要氧气，常常问自己为什么地球能转个不停，太阳的距离让我们不会焚烧了自己，有白天有黑夜，让大地有劳动也有安息，所有璀璨的生命都一起生活在这里。